春天多吃猪肝好处多，这个做法简单又好吃。10块钱的猪肝，凉水下锅加葱姜、料酒、花椒八角，小火煮25分钟。碗中放蒜末、香菜、辣椒油、生抽、陈醋、香油、盐、白糖，煮好的猪肝左手切片。把料汁倒里，这样做的猪肝营养又美味。